诗篇131篇的温习题目。第一题，大卫为什么在险境里面仍然都心感平安的呢？第二题，心感平安的他对神对人对事是怎样的呢？他继而呼唤以色列民应当怎样的呢？唯独神的荣耀。安静聆听，等候聚会开始。弟兄姊妹平安，在聚会之前，大家要做三件事：主动奉献、个人认罪、静默主前。第一件事就是主动去奉献啦。在聚会之前，应当将当立的献金放在教会奉献箱里面，或者早已经透过不同形式的转账，使神家有粮，不致抢夺神的财物，亦都是藉此尊荣和感谢那切厚赐百物给我们的创造主。他是我们的生命主，他是我们的救赎主。在奉献之前要祷告神，求去悦纳。马拉基书3:7-12，历代志上29:14，箴言3:9。第二件事就是个人认罪，依照十条诫命来检视自己在心思言语和行为上或明或暗的罪行。出埃及记20:1-17，如果我们说自己没有罪的话，就是自欺的了，真理就不在我们里面。约翰1:8，相反，神会给予认罪者的赦罪应许。约翰1:9。心志思念我，
只讨和你好在我里面，有什么我还没有感动我就永生的到了第三件事就是植物主前，耶和华在祂的天上的圣所里面，你和我都当在祂面前肃敬静默。这个是敬拜万军之神的时刻，绝对不是向人向神发表自己的意见的时刻来的。哈巴谷书二章二十节，耶稣言明神是灵，敬拜祂的必须靠圣灵按真理来到敬拜祂。约翰福音四章二十四节，中立呼召敬拜，奉三一真神之名呼召众圣徒同来敬拜赞美上主。我们要称谢耶和华，因主本是良善的，神的慈爱永远长存。此禮禱告。偉大的真神啊，你以尊榮和威嚴為衣服，你披上亮光作外袍，展開諸天作帳幔。耶和華啊，你所做的何其多，都是你用智慧造成的。願你悦納我們對你的尊崇和歌頌、感恩和奉獻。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公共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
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宣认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独生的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庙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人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灵公之教会，我信圣灵上堂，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门。中座。赞美上主，诗篇二十二篇二十五节是这样讲的，我们在大会里面，我们赞美神的话是从他自己而来的，所以我们赞美上主这个时段呢，是诵读赞美的经文，也都是诵唱经文诗歌，之后呢，会众呢是同声向神献上赞美祷告，直到音乐停止。来吧，我们来向耶和华歌唱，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欢呼。我们要来到你面前称谢你，用诗歌向你欢呼，因为耶和华是伟大的神，是大君王。你的心处在你手中，山的高峰也都属你，海洋属你，都是你创造的，陆地也是你手造成的。来吧，我们来向耶和华歌唱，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欢呼。我们要来到你面前称谢你，用诗歌向你欢呼，因为耶和华是伟大的神，是大君王。你的心处在你手中，山的高峰也都属你，海洋属你，都是你创造的，陆地也是你手造成的。来吧，歌唱欢呼，向耶和华歌唱，来吧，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欢呼。天属于我住，地也属于我住，山的高峰属于你，地的深处属于你，天地都是你手所造成。爱把歌唱欢呼，向耶和华歌唱，来吧，向拯救我们的磐石欢呼。天属于我住，地也属于我住，山的高峰属于你，地的深处属于你，天地都是你手所造成。爱把歌唱欢呼，向耶和华歌唱，来吧，向拯
成就我们的欢喜欢呼。天属于我住，地也属于我住，山地高峰属于你，地的深处属于你，天地都是你手所造成。爱火火歌唱欢呼，向耶和华歌唱，爱火向拯救我们的欢喜欢呼。天属于我住，地也属于我住，山地高峰属于你，地的深处属于你，天地都是你手所造成。爱火歌唱欢呼，向耶和华歌唱，爱火向拯救我们的欢喜欢呼。天属于我住，地也属于我住，山地高峰属于你，地的深处属于你，天地都是你手所造海德堡要你。主日三十神的救恩主餐第三部分。海德堡要你问答八十至八十二。问八十，主餐与天主教的弥撒有何不同？答：主餐向我们证明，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一次献祭所成就的救赎，使我们的罪完全被赦免，并且我们藉着圣灵联于基督，他现在带着真实的身体，坐在天父的右边，在那里接受我们的敬拜。但弥撒的教导是，除非神父天天为人献上基督，否则无论活人死人都不能因基督的受苦而得赦免。他们还以为基督的肉身是在饼和杯里面，因此基督应在这饼和杯里面接受敬拜。因此弥撒的本质就是否认耶稣基督一次的献上和受苦，它也是一种该受咒诅的偶像崇拜。问八十一，谁可以来到主餐桌前？答：就是那些厌恶自己的罪恶，但仍相信这些罪都已得蒙赦免，而其残罪也可以由基督的受苦、受死、得蒙掩盖的人。他们渴望信心能逐渐增强，生活能逐渐改进，但那些不悔改和伪善者乃是吃喝自己的罪。问八十二，那些在言行上明显不信不虔的人，能否让他们领受主餐呢？答：不能，因为这样做是亵渎神的约，惹动神的怒气，
使神降露在全体会众身上。所以基督的教会应该照着基督和使徒的吩咐，使用掌管天国钥匙的权柄，摒除这等人，直到他们改正自己的生活。宣读圣言。诗篇131篇，耶和华，我的心不骄傲，我的眼不自高，众大祸超过我能力的事，我都不敢做。我的心平静安稳，像断过奶的孩子躺在他母亲的怀中。我的心在我里面真像断过奶的孩子。以色列啊，你要仰望耶和华，从现在直到永远，这是上主的话。我们站在主的言语上，随世界过去幻灭亡。主的言语永远必成全，我们站在主的言语上。赞美祷告同埋求主光照。耶和华我们的神啊，天上地下没有别的神像你。你对一心在你面前行事为人的仆人守约施慈爱，你谨守了你的应许。你亲口说过，也亲手作成。求你使我们明白你的训词，我们就默想你的奇妙。我们因受苦而流泪，求你照着你的话使我们坚强。求你使我们离开虚荒的路，施恩把你的律法赐给我们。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宣讲圣言。我的心平静安稳。究竟大家正处于平常的日子，还是是非常的日子的呢？自己的心情是平静啊安稳，还是心乱如麻的呢？大多数人处于非常的日子，自然就会心里不安。但有些人甚至在平常的日子都是心感不安的。相反，大卫正处于被扫罗王追杀的劣境、险境、逆境当中，他竟然心感平静安稳。诶，有什么原因的？大家想知道答案呢，就要细心留心听一阵间所讲的诗篇131篇了。
而呢篇诗篇已经系十五首上行诗歌，或者称为朝圣诗歌嘅第十二首，即系话我哋仲有三首仲未讲嘅。未讲解呢篇诗篇一百三十一篇之前，我哋先恳求圣父赐俾我哋智慧嚟明白佢嘅启示。第一题，大卫在险境里面为什么都感到自己有平安的呢？答案是因为他满足于神所安排的一切。正如他在第二节这样说，我的心平静安稳，像断过奶的孩子躺在他母亲的怀中，我的心在我里面真像断过奶的孩子。哦，他将自己比喻为一个断过奶的孩子，躺在母亲的怀中可以安然安心安稳。相反，那些未断过奶的孩子一躺在母亲的怀中就会很想立刻去吃母奶的了。那他藉着这个图画来讲，他自己是满足和安心于神在当时对他的一切的安排。诶，大家不要误会哦，他拥有一切所以未满足咯。其实啱相反，他一切都冇啊。他连劏房都冇得住啊。他以旷野为家。他亦都唔系处于高位权重，而系一名通缉犯。你话惨唔惨啊？但他仍然都系信服神呢个安排嘅。对于其后嘅朝圣者嚟讲，佢哋唱呢篇诗篇嘅时候，虽然佢哋可以在秘掳之地回到去故土，但仍然都是亡国奴，他们亦都要满足和安心于神当时为他所安排的一切。对于我同你来讲，当时神为自己安排的一切是什么的呢？地位是怎样的？权力、才干、财富、居住的地方、成就等等等等。自己对现时的一切感到满足安心吗？还是不满不安的呢？第二题，大卫感到满足和安心，从而对神、对人、对事有什么态度和动向的呢？答案是，他对神谦卑信服，对人尊重敬重，对事量力而为，不会任意妄为啦。即系，正如佢喺第一节对神咁样讲，佢有三个不嘅。佢咁样讲：耶和华，我的心不骄傲，我的眼不自高，重大和超过我能力的事，我都不敢做。相反，冇咗三个不字咧，就系三项罪行嚟嘅，就系骄傲、自高、妄为。以赛书十四章十三至十四节，箴言六章十七节，诗篇十九十三节。原来大卫藉住呢三个不嚟否认扫罗同埋佢嘅随从对佢嘅诬告，佢哋将大卫讲成好有野心，想谋夺王位，企图杀害扫罗王。撒母耳记上二十四九。对于大卫来讲，他虽然被扫罗王追杀追杀追杀，他仍然尊重神人的受膏者，他不会任意妄为。举例，有两次他可以杀死扫罗王的机会，但他没有这样做，因为他不够胆犯罪。他说杀害耶和华的受膏者就是犯罪。撒母耳记上二十四章和二十六章都有记载的。对于其后的朝圣者来讲，他们回国家的时候仍然都是亡国奴的身份。确实当中有些爱国分子想藉着武力武装起义来到复国的，为自己图谋大计，蠢蠢欲动，心里不安。这首诗歌就是提醒他们不可以在神旨意外自行图谋大事的。对于我同你，绝对不可以借用这三个不字作为不传福音、不侍奉神、不发展宣教工作等等等等，因为传福音是耶稣所颁布的大使命来的嘛。
而呢节经文所讲嘅三个不字系讲唔好自视过高，也人上位，藐视他人，为私欲图谋大计。究竟大家现时对神、对人、对事有咩态度同埋动向嘅咧？系满心平安，还是满心不安噶？第三题，大卫已经由个人祷告转为做乜嘢啦？哦，原来佢转为呼唤全部嘅以色列民要持续仰望神哦。喺第三节系咁样讲嘅，以色列哦，你要仰望耶和华，从现在直到永远。诶，仲有另外一个诗人喺诗篇四二篇五至十一节重复咁反问自己哦。我的心啊，你为何忧闷？为何在我里面烦躁？哎，原来他有答案的哦。他讲啊，应当仰望神。哎，这个处理心烦意乱的方法有别于现在坊间的方法哦。现在坊间的方法呢，就是说听听宁静的音乐啦，或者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来到舒缓自己的情绪。但是诗人大卫他们叫我们去仰望神啊。诶，为什么仰望神能够使人在顺境逆境险境中都有真正的平安的呢？哦，原因就是诗篇130篇第七节所讲的，因为耶和华有恩若的慈爱，亦都有丰盛的救恩。即是说神基于他和阿伯拉罕所立的恩典之约，使到真选民、真信徒得着连串的救恩福分，能够得救到底，至终我们可以在新天新地享永福的。这一切都是基于阿伯拉罕的后裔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所成就的救赎大功。对于大卫，对于未亡国之前的以色列人，对于被掳之后归回故土的朝圣者，对于我和你，当然要专心仰望神，专心盼望主再来，专心期待去为真信徒带来圆满的恩典啦。比前一章十三节，我的心平静安稳。大卫这样讲是因为他安心于亦都满足于神所安排的顺境逆境。至于我和你会讲我的心平静安稳，还是我的心很烦躁不稳呢？愿荣耀颂赞归于三一真神。回应祷告。慈爱信实的恩主啊，我们愿意信靠你，安心于你的主权安排、带领和预定的时间。我们盼望亦都在圣子再回来的时候给我们有圆满的救恩。我们期待期盼这个日子，感谢三一真神的大爱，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回应诗歌。耶和华
助，何心轻贱恶运，何安在你怀中，同来仰望赞神，直到永远。耶和华，何心不骄傲，何安不自高，何手不甘坐，何心轻贱恶运，何安在你怀中，同来仰望赞神，直到永远。耶和华，何心不骄傲，何安不自高，何手不甘坐，何心轻贱恶运，何安在你怀中，同来仰望赞神，直到永远。中立竹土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神的慈爱、圣灵的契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三一众，圣父、圣子、圣灵，都会有台赞颂，至尊永存，创造万物万有，拯救至万到地，回首称颂赞美。中座